记者邱巧珍台北报道。Laneige 兰芝自2015年首次推出双色唇膏以来，引领美妆市场双色唇膏的热潮。当初因前代言人宋慧乔在电视剧《太阳的后裔》中查上 Laneige 双色唇膏，瞬间让此款唇膏销量暴增。今年春天， Laneige 双色唇膏晋升到第四代，推出全新超放电雾感双色唇膏色 F， 任代言人李圣经诠释成熟性感与青春活力的不同样貌。Laneige 超放电雾感双色唇膏蛮鞋料与 matte 轻雾面质感，强调与上一款的不同处在于虽是雾面妆效，但不会使嘴唇干燥，结合了持色雾面质地与丝绒柔胶质地，采用2:1撞色比例分割，擦上后让嘴唇呈现内层饱和外层柔胶的渲染效果。在质地上强调特别加入保湿抚纹凝胶，解决一般雾面唇膏上妆后造成唇部干燥的问题，并能抚平唇缘的细小纹路，凸显模糊唇线的柔胶效果。李圣经使用色超放电雾感双色唇膏，全新十色翻摄自 Laneige KRIG。 李圣经使用色超放电雾感双色唇膏，HKRIG 李圣经使用色超放电雾感双色唇膏。影片截取自 Instagram， 如遭一处请见谅。